一定要好好好啊做，做给你妈妈看，让伊知影讲，伊今仔离开咱，是一个大错误，以后一定会后悔一世人，知影无？我知，我一定会做好你看，我一定袂让你失望。爸。既然妈走啊，阿姊阁嫁出去啊，你伫厝内无人照顾，过去，你甲我寄来台北，斗阵住好无？我老啊，我知影我老啊，我无想要离开这。我就敢存这间厝啊！我袂走，我要留在你家，爸。别管你阿妈，我伫你家好好忏悔，我过去所做的一切，我袂走，我袂走。阿姨，我爱我讲你，阿姨讲我这个做阿姐，我是爱提醒你，你千万唔通害咱这间祖厝，叫银行查封去，看住这间厝，那真是叫人查封。爸，伊看袂起，伊绝对看袂起。这种这日，你嘛是同款打袂起。阿姊求你啊，四哥，阿姊拜托，阿姊拜托你。总诶，上个厂商讲，若是收无咱的钱，都要摕咱的物件来堵上。啊有咧，也阁有银行敲电话来讲，公司底下的股票一直拢是暂停交易。你阁无钱入公司厂办的贷款，伊已经申请假扣押，随时会来查封呢。再来，还有啥歹消息？做一遍工作。也阁有，遐员工讲吼，后礼拜若是发袂出薪水吼，伊就要去上街头抗议啊，甚至要请劳委会党委员来处理。我毋是甲伊拜托过啊，我拜托伊替我坚持一下，只要我甲这个货卖出去，公司就有救啊。也毋过因干阿听着声，无看着影。厝内某囝爱食、爱穿、爱上课、爱读册。你若无发薪水，你甲遐员工讲啊，只要我甲所有的货卖出去，我看免薪水，我会双倍给因，才能继续支持阮。总诶，我是来做配合你，代志到这来啊，你也搁这么有信心，这毋是普通人做会到呢。银行话卖讲啊，我拜托你，替我去跟遐员工讲一声好不好？好了，亚芳，咁真正一定要去。今日是妈妈生日呢，咱做家里的无去敢袂用的。你是惊风妹哦？既然是咱做唔着代志，给妈妈骂嘛是应该啊。
而且我礼物拢穿好啊呢。雅芳啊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行啦，是啦，雅芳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。九儿，祝你生日快乐！来，不是讲你跟我过生日，我今日也无想要过啦。还有一个人哦，啊，就是因为一个人才跟你过生日。啊，多谢你嘞，老师，我害你到今个安尼。好好好好好，莫讲这个啦，啊，今日是你生日。别说这无意的事情，好，来，跟找你鸡蛋糕啦，我等下要吃那鸡蛋糕，等几天哈，来，我先来开门。好。我今仔无做生理呢，今仔休妈，生日快乐。哎，老师，你也伫遮哦。妈，生日快乐！今日是来要创啥哈？妈，今日你生日啊，阮全家来替你过生日啊！秋花，我还有代志啊，我先来走。好啦，廖老师，啊你敢不是讲要吃吃？老师，老师，老赖在吃鸡蛋糕的，唔免啦，看到你我都怕。灿都，谁做老师看到你会这样生气啊？雅芳。家底不告我妈妈。哦，妈，妈，你看，你是有专工哦，替你寄个丝巾啦。啊，啊，搁有哦，你看啦，这是灿都要送给你的手表，你有介意无？这么贵重的物件，我用不起，也带不起，恁摕回去。那无什么代志，你用走啊？哎，妈，妈，这是阮诚心诚意要送给你的礼物呢。你若是唔收，我甲灿东会足伤心的呢。妈，我知你到今麦阁唔肯原谅我，啊，那无，请你看在雅芳的心意，你甲礼物收了，好不？讲煞吼，讲煞就阮回去啦。要走的时阵啦，会记门甲我关一下。哎，妈！妈，到底我安怎做你才肯原谅我？敢讲我一世人，咱都会歹面相看，是不是？一世人我永远都无可能原谅你啦。我哪就给你好面色看哈？妈，你即摆一人住伫个台北。我就无放心的，万一你也是破病，你也是无人照顾，是要安怎？我拜托你好无？你抱来跟我们做伙住好无？大企业家，你即马是一个生意人，做了真成功。你今仔外口才讲，你有一个老母做一个小生意，对你来讲是真无面子，你马上变成一个不孝子了。所以，你这么硬要跟我叫做你跟大做伙？妈。都是讲我是企业家，我咪永远拢是你的后生啊！你这你放心，外口我绝对袂讲我捌你。我敢讲哦，我唔捌生过囝，我变哪后生？妈，我是讲过，我是不好，天公不要伊处罚我。啊，不过只是你是我的妈妈，我是你的后生。敢讲，你只是你拢唔肯原谅我？你拢是安尼想哦？你拢想我做老母的一定会原谅这做囝儿的？你还为非三族，什么无良心的代志，你拢做会出来？妈，彭先生，你口才真好，真敖讲话，真敖辩。不过无论你哪样讲，我是无可能等于跟你大做伙。
你若是有良心，当初你应该听我的，今仔日就要伤害到遐尔啊济人啦！妈，妈，物件摕咧转，你拢摕转，妈，出去出去出去，转转转转去啦，转去啦，妈，若是阮有啥物代志做无到，你来甲阮讲啊，我一定做甲到啦。妈，请你原谅灿东好无？雅芳，我的代志你未了解，而且也无一定甲你有关系啊。你起来，妈，灿东是我的翁婿，若是唔原谅伊，就是唔原谅我啦。若是唔原谅伊哦，我是要安怎起来啦？灿东。妈，请你原谅我。你莫想安尼逼我啦。妈，我唔是咧逼你。阿母雅芳这样友好的，你敢无这个资格做你新妇？我都讲我无后生，我变哪有新妇啦？出去啦，出去啦！你若是唔肯原谅我，我就开枪，我袂走。你家要跪吼，我砍他一个，甲你跪啦！你。好，你唔出去哈，叫你出去，你唔出去。出去！你搞起来，你出去，你出去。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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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来创啥？我倒开车对外面经过咧，啊！我咧办公室电话搁光诶，我想你应该是咧加班啦。我也顺便买一下宵夜了你食。我倒枵未，趁小紧食啦。邓咪咪，真多谢你啊！啊，不过我的习惯是回去厝家己煮来吃。无喏，回去厝家己煮哦，加较麻烦啦。这边吃吃哦，再回去好不好？邓经理，三更半暝，你唔回去厝陪恁太太，走来吃送宵夜给我吃，那有别人知影会安怎讲你啊？会安怎讲我？请你出去。真巧。请叫我廖经理。廖经理。我唔出去啊。我唔相信你安尼做。安怎？会惊？我记较早，我捌看过一出电影。内底情形，甲咱即摆最像。我若是别人讲，你甲我安怎，你是一点仔办法都无呢。到时阵，你的婚姻、你的前途，拢无啊，而且还会去坐家。安怎？堂堂的饭大经理，毋是真会讲话，空嘴无舌，毋是你的本性。那你即马行到一句话都讲袂出来啊！以我对你个性的了解，你的心无可能这尔歹，你嘛无可能把乌的变作是白，你也无可能把无讲作是有。你着做会到啊，我哪会做袂到？办公室，我猜我马上回去。好了好了，有什么代志哦，等下再讲，吼。
条经理。关经理，你来找我，是不是有什么公司要跟我讲？啊，那么咱出去外口找一个所在，慢慢啊讲，好不？廖经理，那恁等我。啊，若无，咱头前茶馆恁较轻松啦。咱两个人安尼行做伙，你会感觉足轻松的是？真好。文经理，你都唔惊别人看到，去甲恁丈人讲，去甲亚芳讲。你会惊哦？我嘛会惊呢。所以哦，还是请你叫我廖经理较好啦。多谢你。你要跟我讲什么公司吗？最近有一款新药要进口，这款药啊，除了便宜的铜锣以外，买到上架来卖。上架代志，我唔该几个物流业者拢讲话，应该是无啥问题。不过目前上重要的是，这款药啊，要咱来做宣传，来做广告。因为这点我是较无熟的，所以想来请教一下。广告分几多种的？爱看这药啊。适合什么款的媒体来宣传？你的电话。哦。亚芳，我临时在开会啊，所以你麦等我，你先困吼。你讲你要回来，我伫咧等你呢。你要等我。这么晚，你跟什么人开会啊？哦，我伫咧办公室等我同事啦，我有淡薄代志要参详，你莫等我，你先看。好啦，你开车回来时要说你哦。上周要讲白菜，上周白直接改讲，我明仔会跟我直接开会。真好，你咧想啥？还是你讲袂出伊用讲惯势啊？还是你唔敢让伊知影咱的过去？真好，我先叫我廖经理。真好。真勇啊！你咪搁再安尼折磨我好？折磨你的是你家己，唔是我。你只是要对我好，只要对我冷淡，你安尼唔是折磨我，根本是我家己伫遐自作多情。哎，你讲到重点啊，文经理，广告上需要的，就是自作多情。你讲这什么意思？我是在讲做广告宣传，爱先替消费者想好，伊需要咱的产品到底有啥物素材。假使若是会当抓到这个重点，咱再来想要安怎包装。本来想讲，灿东无做医生，应该较有时间陪我，结果搁较无闲啦。
爸，还是卡袂通呢。公司，卡公司啦。啊，我头道都卡过啊，拢无人接。叫你卡看卖啊你啦。啥你话卡，哪有可能有人接啊？紧卡啦。爸，还是无人接啦。哎呦，还是走倒去啊。两天无联络个，真是急死人。爸，您莫烦恼啦。明早啊，我相信世界应该会较醒，伊这边应该会当渡过这难关啦。爸，天叔，今麦就有消息啦。想得好，你就这。咱这世界啊，实在受够害了。咱过去的人哦，有通知去接手间叫袂倒的公司啊啦。也毋过当世界去接手时阵哦，才发现着这间公司哦，也阁有真侪债务啦。啊！唉，咱即摆银行哦，已经准备要接手这间公司啊。人的钱哦，大概最多够动一些，啊你连半声拢无。天主，天啊！你是讲啥？代志讲清楚就好啊，乌白讲一大堆，我怕给烦恼的。爸，无要紧啦，钱无啊就无啊，世界平安无代志就好啊嘛。伊还阁少年，还阁有机会啊，吼。是啊，爸。咱世界即马状况啊，无你家就是绝处逢生，过一阵仔就好啊。是啊，爸，别烦恼啦吼。爸，你别烦恼了，我甲你保证，我一定会甲世界找个回来。你先去休困，啊！无代志啦，爸。无代志啦，啊！到啦吼。安娜。唉。哈哈哈哈哈！世界这边伤过恐怖啊！真正有叫嚣啊！你真正有勇气啊！我佩服你，勇气，勇气！我冯在添一世人，痛欠的都是这项。杨国世。是不是把勇气放唔到所在啊？哼，血都搁那山呢，一项拢卖袂出去。我是都会做唔到。我到底是都会做唔到。规身躯，敢若剩只个阑珊。唉，金毛，
就算叫我去死，我无迄个面去见阿妈。你等下。爸爸，大伙唔叫你卖等我，你搁等我。我是恁爸爸，等你是我的权利，嘛是我的义务。你看，你看，啊，天要光啊，到今嘛才回来啊，还是搁加班了？有啦。啊，恁迄个头家到底是安怎啊？啊，定定三更半夜歪哄困啊，搁叫人加班。阮头家无叫我加班，是我家己愿意的。你这个囡仔，爸爸是烦恼你的身体啦。我知。阿仔，你今日无啉酒啊？阿仔无啊？我要去骂你啊！是。爱记哦，人的健康是所有的一切，啊。是，我知影，你莫阁生气好无？哈，莫生气啊！我这囡仔，莫生气，莫生气。实在是压力无阿多啊！好啦，紧去困，紧去困，困无饱，再去上班。阿若无，阿头壳空空啊，啥物代志拢莫做啊！哈。好啦，你去困啊！哈，去困，去困，紧去困哈，较早困的啊哈。所以才要你请我吃早餐。你讲银行要查封你的公司，搁恁的租处，啊，即摆你公司的物件搁卖不出去啊？若搁安尼落去，是要安怎啊？金瑶。他说子安的消息，你敢会找我？四姐，你安尼是咧逃避？总袂当一拄着困难你就逃避，你安尼永远拢无成功的机会。讲话简单啊，做起来就困难。咱就今嘛。我根本无法度开嘴甲银行讲，我的困难，我的苦楚，敢若会当甲你讲？嘛敢甲你讲呢？你放心，就算你即摆啥物拢无啊，我嘛是同款，会甲你当作是我上好上好的朋友。我就是头一个，我嘛走起。四哥，来嘛，你安慰我。我惊我会哭。
较早啊，你会通过我了解。你若想要考，你就考出来。不过我怕你，我唔敢考。我惊我若考出来，伊会更加痛苦。这世间敢有这款老母，会放下家己的囡仔，放下家己的家庭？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这款代志会发生在我的身上。我无想要为你妈妈讲什么，因为我从细汉就无喜欢。啊，不过我敢会当讲，细个，咱拢已经大汉啦，咱爱家己去面对所有的一切。啊，那无，咱拢无法度活落去。咱若无法度活落去，咱身躯边遐个人，亲像恁爸爸、恁姐姐，还佮阮爸爸，因着底咧艰苦。你想看卖，咱拢遐尔啊艰苦啊，你敢忍心互因底咱艰苦？先细听，咱要勇敢去面对所有一切。我会记，你一直拢真勇敢的，敢毋是？伫你面头前，我感觉我本世界什么拢毋是，就无了你。世界，我经过比你搁较大、搁较深的痛苦，我拢有法度站起来。莫讲是你，真好。世界，你伫股票市场捌成功过，这表示讲你一定有能力的。我相信，只要咱把缺点找出来、改过来，你一定会当成功的。叫伊卖互你下一档工课，卖卡啦！啊，是我家己开会开到拄只吼，股东办公室加班啦。这嘛是咪讲我想要好好表现啦？啊，加上敲电你也卡去啊，我唔是拢无采工啊？嗯？啊，不过我也唔敢啊。我伫困咧，我唔知唔敢。呀，咱起来困啊！哦。喂，我爱你抱我。我抱你，我抱你。呀，哎，别啊！哎呀，连丽，阿伯走啊？怎的？厝内大大细细，拢靠我趁钱。
请你原谅。应该是讲，我要请你原谅，我无好好照顾你。总，你莫安尼讲，只是你家己的信心比别人搁较侪啊。我唔知，是不是讲我家己有信心，还是讲我太戆？总，那无代志，我先来走。总诶，你是一个人才，有机会，咱再合作。饭世界啊，饭世界，你真正是一个了话仔囝，分甲三代财产。去予你一个人败了了，总诶，总诶，有一个败了，小姐，进来啊，阮总诶要见你啊。请问你就是分世界先生吗？我是啊。请问你是？我叫郭丽玲，这是我的名片。我是这间公司的采购部经理。啊，听讲恁公司有真侪这款的零件是吗？是啊，我规公司拢是这物件。啊，我算算找到啊，起码运气歹哦。生产这款零件的工厂，倒的倒，收的收，我找足久的呢。是啥？总算有一个交代啊！你看你有偌济岁，你拢袂话。介绍方面吼，你免烦恼，我一定让你满意。你即马，你即马是讲啥？你即马是讲啥？你再讲一遍，啊？讲一遍啊！我是讲，我要买恁公司物件。你讲的哦。拢要卖哦，啊？对啊，这款代志哪会当我袂讲啦？啊！小姐，多谢你，多谢你哦！干咩事？你敢告别时节？总，是嘞，恭喜你。多谢啊，小何。这是你的机票。你敢知影？我等这笔钱，等偌久？你是来无成生理人呢？我无信生理人，啊，生理人应该是安怎？做生理的人一般来讲比较较干巧，嘛较会讲话，无亲像是你。我安怎？你看来较辛苦，嘛较实在。经过这件代志哦，无你看以后，我嘛会变成一个干巧的生理人。会安尼讲吼，就一定不是这款人啦。
桂小姐，。老板，你也当叫我来咧。哦。王振东，四姐，你阁真厉害啊！之前甲人放啥，今日竟然会当甲人坐相对面，阁做伙食饭啊！